我操！我操！啊！兄弟们，又有好货到了！现在是凌晨2点多，能这个时候来的，那肯定不一般。是什么好货？我们一起去看一下。飞机从云南空运到杭州萧山机场，杭州萧山机场在汽车转运到我们这边，中途浪费了很多时间，所以说呢，现在马上3点钟了才送到。那我们现在去看一下我们的鱼怎么样？真的是这个养鱼人呐，买鱼根本停不下来，越买越上瘾，越上瘾越买。那又是这2大箱，这2大箱是什么鱼呢？我们马上搬到房间里面去。又来到了激动人心的时刻。每一次我们买鱼回来开箱，那么我们的心情呢也是格外的激动。鱼友们，你们每一次买鱼回来是不是也是这样子啊？这次买的是2条发色比较好的一口蓝吉螺，尺寸也还是挺大的。当然呢，价值依然还是要用牛来衡量。从去年到今年，这个吉螺的价格是一直水涨船高，导致很多新玩家们呢想玩一直都舍不得下手。那这个时候我们就起到了一点点的作用。正所谓网络云养鱼，我们负责养，你们负责赏。来吧，打开盖子看看怎么样？哎，还不错哟。不过这个水有一点黄了，赶紧要给它们过温过水才行。看一下这另外一箱是怎么样的？打开盖子，哎，这一箱还可以哦。哇，这一条好大，水也还是挺清的这一箱。把这条大的先倒到泡沫箱里面来，给大家看一下。哇，好漂亮！经过这么远的运输，它的背上呢依然还是有一点泛蓝。等入到我们的大缸里面，让它恢复几天，这条鱼肯定非常不错。这一带这一条鱼的状态感觉就没那么好，因为它的水已经很浑了。马上给它倒到我们这里面来，给它恢复一下。依然还是把我们的主缸干净的水舀一些出来，倒到这个泡沫箱里面，给它们适应一下新的水质。经过长途运输，新鱼到了抱一下痒也是必不可少的。顺便拿点重的东西把上面压紧，免得它们跳出来。等它们适应一会儿没有太大的问题，那就可以直接下入亚甲基蓝给它们消毒检疫一下。OK， 经过了1个多小时的过温过水，那么现在呢，我们就要把鱼捞到我们的主缸里面去。我操！我操！赶紧，刚刚才说完会不会跳出来，还真的跳出来了！哎呦，心痛死了！赶紧捞到我们的主缸里面去，还在上面撞了几下，太可惜了。尾巴这个地方已经刮掉了好几片泥，估计要恢复1-2个月，太心痛了。好了，还有最后一条，我们小心翼翼的把它捞到抄网里面来，再给它放到我们的主缸里面去。不要跳！把这一条放到主缸过后呢，接下来我们给大家看一下恢复1天过后它们的状态。